Okinawa 來了，下雨要看到這個什麼棚子啊，然後那邊有個小小的碼頭。晃来晃去的在拍影片，在下面是可以看到海。你唔敢看哦，不敢看，跑出來哦。吃什么？豚骨拉面啊？豚骨拉面。来西门鱼市场吃拉面哦，哎。钱的吗？这应该台币也可以进去吧？你要写台。可以看一下。你要看吗？啊，好幸福！
台、小吧台，還有客廳，還有個電視。這間很大的哦，看，還有浴缸哦，很棒。进去啊！30分鐘。はい、英語です。Rice, rice. 你们这是紐約客，紐約客，念紐約客小的豬排 ，OK。